很新的硬壳，牛逼！我看一下我的衣服，哎呦，现在好像速度快了很多。天哪！哇，排行榜哇，现在好流畅啊！先 solo 一把，这什么？哇，还有一个 one man 4排。我刚刚看到一个 one man 4排，专门为暗影猎手推出的 one man 4排。看来制作人肯定看过暗影猎手的视频。只能去一些很穷的地方，不能够去一些多人的地方，因为去了那些地方会被人打死，所以我只能这么送了。哎，终于有枪了，这一把无敌了呀！这一把吃鸡了。有台车，这个就是这个地图的新车子，还没开过呢。试一下啊！哎呀，追一下空投开这台车。哎，空投扔了。哦，来感受一下越野的感觉。哇哦，哇！就不应该开到这种地方来啊！这个车好像不太适合。哇，哇，好垃圾，好垃圾！我感觉上不去了，难为你了。空投呢？完了，空投不知道去哪了。开蹦蹦，哎呀，蹦蹦的感觉爽。哇，这蹦蹦好帅啊！但是这个声音有点难受。哎，还有一台这种车，这种叫什么车？这种叫啥车？还可以啊，这台速度也可以，挺舒服的，转弯还可以。其实，反正最垃圾的就是那台巴士。哎，空投，空投，哇塞！8倍镜3级洞 ，Oh no！ 走，无敌了，无敌了！哇，还坐到后面去了，又丢这！我看一下谁敢拿这空投，我一个 M24爆他头！哇，又是一样的空投，怎么回事？感觉这个轰下去很恐怖，别把我给炸了！哇天啊，很恐怖！哦啊！别炸我！我操！哎，别啊！哇操，真的在打仗的感觉。这么恐怖的吗？我的天哪！我的左右耳疯狂爆炸。这边应该没人了，没有人来这里。哇，有船！哎，有猎物了。我这个整个方向就只有这么一个开船的人，我只要守住他，我的屁股就安全了。哎，你看。先不打他，先不打他。上来，他已经上来了，他已经上来了。哎！啊，怎么这么卡？可以了，可以，跟他屁股。刚才我跟他相隔不到2米，我开启了8倍镜，发现有点傻逼。好，又缩毒了。哇，现在这个毒这么小了呀！我觉得这边都是没人的。
应该都是安全的。哇，对这个地图一脸懵逼。哇，他这样在上面我怎么打呀？他无敌了呀！哇，他要是不站出来，我怎么打他？我很无奈。还剩5个，人在哪呀？往这边跑。这哪打的？这哪打的？还剩3个，还剩2个敌人。还有下面一个。你看，就要树那里。Yes, nice， 刺激 ，nice， 沙漠地图 M24。一枪毙命 ，nice， 还可以啊，这个地图没有这么多树啊，但是我就给你一棵树，我就知道你就在这棵树这里，你越躲在树这里，你越容易暴露，兄弟。怎么没有击杀回放？为什么不给我一个击杀回放？我觉得这个沙漠地图还是可以的，大家都要接受一些新的事物，好吧？那么本期的视频就到这里，我是刘远军，我是一个在生活区、游戏区苟且偷生的 UP 主，我们下期视频再见 ，Goodbye。